75载凌云志，蓝天亮剑正当时。对于所有的航空迷和居民们来说，这将是一场无与伦比的蓝天盛宴，更是属于陆海空天的硬核舞台。鹰舞晴空，气贯长虹，他们以白云为枕，与星辰作伴。普遍都感觉又科幻又帅气，非常好看，驾驶起来啊有那种机动、灵活，还有其他这个4代机显著的这个特点。来这里就是要让人民看到我们装备的跨越式发展。云端际会，擘画未来，他们携手世界同行，守护人类命运与共的空天。又来了！大国重器展示的幕后有哪些动人故事？孩子们心中报效祖国的种子又如何生根发芽？希望他们能够坚持自己的梦想，然后能够努力的一步一步的实现自己的梦想，加入到海军航空兵这个群体中来，一起逐梦，共向未来。军事纪实推出系列节目《蓝天盛会》第15届中国航展纪实。各位观众，11月12日，第15届中国航展在这里拉开帷幕。对于所有的航空迷和居民们来说，这将是一场无与伦比的蓝天盛宴，更是属于陆海空天的硬核舞台。那么，在本次航展上，我们将看到哪些先进的大国重器？在他们帅气的身影背后，我们又会捕捉到哪些让人激动的瞬间呢？本期军事纪实将带您走进第15届中国航展。那么，首先要请出的就是我们本次航展的 BGM 团队——空军军乐队。今天啊，我们受邀担任军事纪实客串嘉宾，首先要登场的是飞行表演常驻嘉宾81飞行表演队，音乐起。我们81队已经是珠海航展舞台上的老常客了。这次航展应该也有一些新的特点。首先呢，我们去年换装歼14以后，首次登上珠海航展的舞台。同时呢，这些年我们表演队也在不断的注入新鲜的血液，对于我们来说，应该也是一个新的起点。观众们对我们也有一些新的期待，但是我相信，一定能在珠海航展的舞台，在珠海的天空大放异彩。胡从金口中的新鲜血液，是飞行员罗杰和赵成龙2个90后飞行员，他们经过层层筛选，拿到了前往中国航展参加飞行表演的入场券。这也是众星云集的表演队首次带90后飞行员来到珠海参加航展。第一次来珠海是在小时候和家人来。观看飞行表演，那时候看到飞机呼啸而过，感觉心潮澎湃，感染了自己也想成为一名飞行员。再次来到珠海，是自己驾驶战鹰着陆在珠海机场，感觉是故地重游，也很亲切。然而，圆梦之旅并没有赵成龙想象的那么顺利。在多机表演中，操作时一个细微的动作都会直接影响到飞行表演的呈现。这也给年轻的赵成龙带来了不小的压力。4号位的话，主要就是跟1号机编队，然后保持严格的队形，可以说是严格保持好自己与长机的一个关系位置，同时呢，
也给后面的飞机一个参考啊，包括观测的角度，还有保持队形的位置都是不一样的，但是每一个队形的位置都有其特别严格的要求。刚刚进场，队员们就展开了紧锣密鼓的准备工作。除了新队员，位于6号位的飞行员王雪松被称为单机舞者，是队内单机表演动作飞行次数最多的队员。然而，全新的动作编排给老队员王雪松也带来了不小的挑战。在表演队呢，6号位呢，除了要完成一些编队的动作之外，6号位可能是单机的飞行表演动作是最多的。有一些大载荷的，包括一些极限性能的飞机展示。所以说对6号位的飞行员的要求还是比较高的。今年因为我们参加珠海航展，也有一些创新的动作，大家可能看到了有一些改变尤其我们这个5级的燕队通场，然后单机绕轴的在最后面画圆圈的那一个，可能大家会说很调皮的那一个那个就是我在飞。我们的机群很大，前面有5架飞机，所以它的半径就很大我相当于在后面做一个铜滚，但是这个铜滚的半径就会非常大，然后对操作上要求很高，同时呢也能表现出我们歼10飞机这种优异的这种滚转的那种性能。这个有正飞、有倒飞、有侧飞，所以就是在一个3维的空间内我要始终看着这个机群来控制我跟它的高度、距离、间隔保证这个安全，又不能进入它的尾流之内。开幕式飞行表演即将开始，空军81飞行表演队队员们开始了各项准备工作。新装备和新战友在中国航展上的结合，将会迸发出怎样的火花呢？我们是蓝天仪仗队，我们都有信心和能力用我们的技术为观众奉上一场场精彩的飞行表演。现在我们可以看到81飞行表演队已经滑出去了。那么在中国航展上，81飞行表演队一直都是我们的台柱子。那么这一次航展中，81飞行表演队刚刚换装了我们最先进的歼10飞战斗机。那么这一次他们会给我们带来什么样的表现？现在我们可以看到81飞行表演队表演已经开始了。那么首先在6机集合之后，马上有一架飞机做了一个垂直的爬升，这是它的一个开场动作，可以说这个开场动作非常帅气。我感觉到就是咱们现在这个国防工业的发展令人震撼。那么现在我们已经有6架飞机集合完毕，当他们在空域中重新集结的时候，他们就会贡献出更多更炫酷的动作来。在大家的期待中，飞行员王雪松驾驶6号机脱离机群，随后单机大范围绕机群做出翻滚动作。我希望我的人民空军越走越远，越走越好，国之未来以我们未来可期，加油！ I'm enjoying quite a lot. This is the first time I joined such kind of aviation atmosphere, and it's amazing. You know, I didn't expect that China is that much powerful aviation sector, and the products are quite variety, and the air show was great. 空军81飞行表演队的演出得到了观众们的阵阵喝彩，欢呼声经久不息。35分钟后，从空天舞台完美谢幕的队员们回到了地面。我们今天整套动作呢衔接非常流畅，包括单机的动作也非常漂亮，包括编队的动作，包括尤其是我们的采烟，在这种白云的映衬下可能您也会感到这个从现场观众的反应来看，也能感觉到今天的表演是非常精彩的。这次故地重游，在珠海机场进行表演，感觉还是很顺利、很圆满的。未来几天我们一定会以更好的状态，把最精彩的表演呈现给大家。 从1998年人民空军首次参加中国航展，20多年来，这片天空一次次见证了人民空军奋飞的航迹。
留下了一个个精彩难忘的瞬间。新式装备的惊艳亮相，新老队员的代代传承，让中国航展成为了向世界展示人民空军自信与风采的重要舞台。那么，来自西北的昆仑战鹰作为飞行嘉宾，又会给我们带来怎样的视觉冲击？音乐起！我们是从新疆而来，跨越群山，跨越西北戈壁，来到珠海。到时候看表演，你就看我飞得辣不辣就行了。在作战部队有一些动作，近年来空军的作战水平逐年提高，战斗力一直在提升。那在作战部队有什么新的动作，我们可以借鉴，我们非常欢迎，可以互相学习、互相交流、互相切磋，欢迎来战。1号昆仑请示滑出。1号收到，空龙可以滑出，祝表演顺利。昆仑明白，谢谢。被誉为昆仑战鹰的西部战区空军航空兵某旅今年第一次参加中国航展。2位年轻的飞行员驾驶歼16飞机，从西北戈壁一路向南，飞越群山，与大海相遇，准备在中国航展的空天舞台上展示最辣的飞行姿态。刚刚进场，飞行员罗瑶和他的搭档便开始仔细核对飞行方案和动作要领。升到做那个筋斗的动作，到这个位置的时候，到时候我们注意看好这个跑道头，还有那个观礼台的位置。实际训练的时候，不是这个压坡度等等这些动作都比较柔和，然后我们这一次一定要注意克服，然后把这个动作做得泼辣一点，体现我们泼辣的这个战斗作风。飞行动作如何做出泼辣的感觉？飞行员罗瑶和战友的对话引起了记者的好奇。然后有一个给大家，那我们作为战斗机，那必然是非常的泼辣，非常的干脆利落。其实我们很多动作在我们的实战过程当中，它都是有它的战术意义的，包括筋斗啊，大速度的这种横滚，这些都是在我们作战过程当中都会有所应用。虽然它只是我们各种动作里面的冰山一角，在这种有限的时间里面，也是能够，希望把我们的动作更多的或者更集中的去展示给我们的观众，然后给我们观众一个更好的一个观感，然后也有更好的一个体验。作为第一次参加航展的飞行员，罗瑶在之前的适应性训练中格外认真。主要通过这个，像卫星地图，然后在每一次到外场的时候，我们都会自己去看这个标志物，然后通过这个录像，然后通过机载视频的等个回放，再跟我们的战友一块再去核对，整体的一个数据，是否合理，然后动作位置的点是否准确，等等，然后最后才形成了我们现在的一个整体的一个构型。凭借这股较真儿的劲头，罗瑶终于在开展前确定好了各个飞行动作的最佳回转点位。那么他和战友们的飞行表演能否获得现场观众们的认可呢？1号昆仑请示起飞。昆仑可以起飞。伴随着乾隆歼16一声嘶吼，飞行员罗瑶和战友刘宁宁直冲云霄，开始了他们的表演。从现场观众的欢呼声中不难看出，罗瑶和战友们的第一次表演取得了圆满成功。飞今天感觉飞得怎么样？自我感觉还是很好的。我们跨越了群山过来，今天我想说，昆仑战鹰没有让大家失望。
我也觉得刚才观众们呼声特别大。对，你感觉怎么样？在天上飞的时候感觉？我自己感觉也挺好，达到了我们想表现出来的效果。啊，咱们说来这边有一个小仪式是吧？是什么样的一个仪式？对的，就是我们在参加航展之前，然后各个单位都会制作属于自己元素的一些小纪念品，然后双方都会进行一个互换。作为歼16战斗机的飞行员，罗瑶为何会与轰炸机展区的战友们有互动？罗瑶所说的小仪式又是什么呢？然后可以给您看一下，就是在中国航展上，除了参观飞机、观看飞行表演，收集徽章也是大家参加航展的乐趣之一。哎，就这样，听完了啊，辛苦辛苦啊，动作真漂亮，谢谢。啊，那个做的臂章是吧？对，这是正好我们的这有2个小礼物。哇，来，你们这个看起来好贵重啊！咱们这个是什么呀？什么样的这个？我们这次为航展特意设计的一个徽章。我们把轰6K 的轰字，把它设计成了一只飞机的形状。这个6K，哎，就好像我们的投掷的炸弹。然后这2颗星星，代表着空地导弹。这充分体现了我们的防区外打击的努力。再见啊！好，再见。再见。我们再去准备一下了。好，谢谢您。因战而生，向战而行，为祖国而飞，为祖国而战。而为了保障空中铁拳的战斗力，今天来到中国航展的还有一群战鹰的守护神。这里面好多灰哦，这上面有油漆。队长，哎，你来挺早的哈，我看游客现在都不多，观众都不多就来了。跟我们在家里一样，我们机务兄弟都是第一个进场的。我看咱们不是静态展示吗？怎么整这么细？我们静态展示部队呢，把这个飞机的外部能看到的地方、脏的地方都给它擦干净。这些标记标线啊，能给它搞亮的给它搞亮。班长，我看你擦得很细。对啊，很早就来了。对，我们每天都来的比较早。这个你为啥拿2工具擦呀？缝隙里面就比较难擦啊。那我们先用这个磨砺擦，把这个缝隙里面的这个灰给它擦进来之后，然后用这个抹布再过一遍，这就比较干净。这您是把所有轮胎都要擦一遍吗？我负责这一边的4个轮胎啊。刘工你好，你好，你好。这是在做什么呢？做轮胎的美缝工作呀。对，这个轮胎的缝隙你们要擦。这里面有一些泥土和一些灰尘、沙石之类的。这个我看后面外面很多这个记者也在拍是吧？你觉得他能拍到你轮胎里边这个泥土吗？擦的这么细？拍不拍到无所谓啊，但是我们的工作一定要做到细致。刚才您在跟观众互动的时候，满脸的这个自豪的笑容。那当然自豪了，看我们的飞机漂亮吧？漂亮，确实漂亮。锃亮的，对吧？这是我们机务兄弟们的功劳。我看到你们有10人天团。对，我们机务兄弟为了做好这次航展，每天进来精心的维护、精心的擦拭，以更好的形象展现给群众们、老百姓们，让把人民的安全感拉满。啊！咱们这个轰6K 飞机是绰号叫战神是吧？对，我们的轰6K 飞机，它的另外一个名字就叫战神。那它在您心目中是什么样一个形象？它在我心目中永远是最酷的、最帅的、最牛的。这架停靠在静态展示区的战神轰6K，已经伴随着飞行员吴晓东10多年了。苦练精飞，逐浪驱敌。吴晓东所在的空军航空兵某团，是人民空军历史上首批组建、首支参战、首立战功的轰炸航空兵部队。70多年前，曾在抗美援朝战争中打出了全摧毁、零战损的辉煌战绩。如今，这些年轻的中国军人，传承先辈们的红色基因，勇担使命。他们驾驶着轰6K 战巡南海，前出岛链，绕飞台岛，演兵西太，继续谱写着更加壮美的时代航迹。每当看到这个祖国的岛礁，我们就更有信心，驾驶着我们的老朋友，战神，飞向远方，飞向更大的胜利。在第15届中国航展，我们领略了先进的表演机、歼击机、轰炸机的精彩展示。还会有哪些神秘嘉宾前来助阵呢？
来到航展，怎么能少了我们运20胖妞的身影？可是您知道吗？我们胖妞有2副面孔。下面我们请展示第1副，音乐起。太震撼了，不由得要喊出来那种感觉。您刚才有没有拍到让您觉得满意的照片？有的，挺满意的。又来了。看他素的都笑出来了。你好，你好，你也是抽到了来参观胖妞的这样一个机会？是的，非常荣幸。我看你一直在那儿拍。对，我对运20比较感兴趣，感到非常的震撼、骄傲，因为作为一个从小喜欢战斗机的这样的一个小军迷来说，我觉得切身体会到了这种轰鸣声和战斗机、运输机撕裂空气的声音，我感到非常的骄傲。韩飞你好。哎，老师您好。我看到咱们这个胖妞坐在这儿特别的敦实啊。对。看到珠海什么心情？看到大家这么多人对我们的飞机都很期待，我感觉还是非常兴奋的。就是我看你的身材这么的精干，然后咱胖妞又这么的大，我感觉你俩的身材比例比较悬殊。虽然我跟我们飞机这个身材比例比较悬殊，但是其实我们配合起来非常默契。咱们这次除了这个开放后舱的活动，还有其他的板块区域，还给大家准备了很多活动。老师，您往这边看，这有一个留言板，大家可以把对我们胖妞的一些想法、一些心意写在上面。我现在所在的区域呢，就是我们本次航展设置在胖妞运20身边的一个留言墙了。那么，所有成功预约运20后舱参观活动的这些观众们，在参观完成后，就会来到这里，和我们外场的观众一起在留言墙上写上自己这次参观的心得，以及对于人民军队的良好祝愿。那么，在这面墙上，大家到底写了什么呢？来，我们走进来看一下。你写的是什么？敢飞敢闯。你写的什么？我写的是奋飞新时代。就是一个字儿牛。冲锋展翅，高飞远航。您是老兵？我是更觉得说我是曾经保障过他们的，我是航空医生。明白了吧？所以这是我肯定是回来看看我保障的我的小朋友们飞得怎么样。祝他们飞得更高，飞得更远，飞得更好。谢谢您，谢谢。来了。第15届中国航展上的精彩瞬间还在不断上演，军事纪实记者将继续带您领略中国航展的超然力量，带您感受中国军人的创新与坚守。